嗯。今天一大早就听见楼下一直不停的有猫叫，是谁在叫？起初还以为是我们家里的猫在叫，到了楼下才发现是后院传来的声音。嗯，在这呢。哪儿呢？啥眼神啊？哎呦，我看见了，小猫吗？啊，好小一个。那么这么点儿，你哪儿来的？你怎么在楼道里面啊？一大早就听你叫了啊！你跟我走吧，好不？跟我走吧啊！猫自投罗网。真小。是不是？这是给我的吗？尝了个味儿。前两天我好像就看到那个在厕所那儿听到有只猫叫，是那种很尖的声音吗？哎，对，就还很小，看半天没看到。都怪你，一天要是少于一个罐头，这气就消不了了。我不知道，好小啊！那搞不好在那已经趴了2天多了。这么冷啊！哎呀。